我和姐姐是山里相依为命的两只猫妖，为了修行，相约下山来寻机缘。因为我贪吃御花园中的锦鲤，失足落入水中。惊慌之下，姐姐只好变作人形救我。谁成想，皇帝宋璟那日赶巧来了御花园闲逛，只看了一眼就封了姐姐为贵妃。我修行差，满身是水，被皇帝身上的龙气压得不敢起身，被路过的大将军梁景云揣进了怀里，带出了府，成了将军府不知来历的将军夫人。夜半，我脱了衣物，踩着猫步轻轻一跃，就上了屋顶，沿着将军府的围墙，一路小跑着赶往约好的宫墙西南角。路上碰到一只迷路的蝴蝶，追着玩了一会儿。等我赶到时，姐姐黎苏苏已经端坐在墙上，正懒散地舔着爪缝。怎么来得这么慢？我叹了一口气。别提了，梁景云要回京了。而且，话说到一半，我抬眼看了一眼姐姐的脸，犹豫了下，还是说出了口。回来报信的人说，梁景云从北境带回来一个女子，我看了画像，和上次你给我看的一模一样。那画像挂在御书房的密室里，重兵把守。听说宋璟在北境为质子时备受欺凌，那女子曾救过他性命。姐姐抬起的爪子一顿，将柔软的爪子按在墙上，烦躁地抓了2下。什么时候能入京？我甩了甩尾巴答道：最快也要3天。姐姐皱了皱眉，抬眼看我。我不想和别的女人抢男人，咱们狸猫一族没这先例。我动了动耳朵尖，有些好奇。那你的意思呢？我不想留在这儿了，下山3年，就在这巴掌大的地方圈着了。确实，完全不符合我们狸猫一族天性自由的性子。原本宋璟和梁景云对我俩好还行，现在有了旁人，估计也不会对我俩怎么好了。我点头。你去哪儿，我就去哪儿，我都听你的。姐姐抬爪摸了摸我的猫头。行，这3天你收拾下东西，见过那女人后咱们就走。说完，不知想到了什么，头顶的爪子一顿。绵绵，这次你不会因为贪玩忘记吧？我立马红了脸，飞快地甩动尾巴，极力为自己解释。绝对不会的，信我。姐姐有点勉强的点头。行吧，一定别忘了。说完，姐姐起身跳下宫墙，往贵妃的宫殿跑去，而我直接顺着屋顶原路返回。进了卧房，我揣着梁景云给我的将军府小金库的钥匙，就进了库房。这个不错，这个也很好，这个又贵又轻，很适合带走。连着选了3个晚上，白天还要处理府上的事宜。啧，果然该跑啊！再这么待下去，别说我是一只一天要睡10个时辰的猫，我就是个精力旺盛的猴子也顶不住。好在今天梁景云就要回来了，我带着府里的众人迎在门口，也有半年多没见到梁景云了。你别说，还有些想。我扬起声音，高兴地去叫他的名字，梁景。可下一刻，我就不这么想了。梁景云下了马，眼神扫过我一眼，就回身去掀轿帘。安姑娘到了。轿子里面伸出一只雪白纤细的手，接着是弱柳迎风的身形，最后是楚楚动人的一张脸。多谢梁将军。一转身看到我凶巴巴的一张脸时，还惊呼一声，往后撞进了梁景云的怀里。梁景云扶住他，关切地问道：可有伤到？安以柔摇了摇头，看了我一眼，又怯生生地低下了头。就是那位丫鬟有些凶，吓了我一跳。梁景云抬头往这边看，看到我微微蹙眉，我心里的火一下子就上来了。梁景云，
你给我松开他！他骂谁是丫鬟呢？平日梁景云对我千依百顺，他总说我是他的心尖尖，是老天爷送给他的宝贝。下山这3年，我在将军府横行霸道，从来没人敢给我脸子看。这还是第一次，有人敢当着梁景云的面故意骂我是丫鬟。我以为梁景云会帮我，可他只是不耐烦地轻声说了一句：“绵绵，别闹。”闹？我闹？满府的人都在门口看着他们当了3年女主人的人，被还没带进门的人折辱，而梁景云站到了他那边。安姑娘，我先扶你回去休息。梁景云体贴地伸出手，安以柔红着脸应了，路过我时眼底带着得意。啊，气炸了！没有哪只狸花猫能忍得了有人当面挑衅。我猛地伸出手拦在了2人面前，我看着梁景云气得瞪大眼睛。梁景云，我问你，我还是不是这府里的女主人？我伸手指着安以柔，一字一句道。我说，我不许这个女人进门。梁景云目光复杂地看我，半晌说了一句：“黎绵绵，我至今还未娶妻。”心凉了半截，像是被鱼刺戳到了嗓子，卡在喉咙，上不去，下不来。我瞬间红了眼眶。你说你没娶我？那当年我舍命救他，在破庙的拜堂求亲是什么？梁景云眼底闪过一丝心疼，松开安以柔的手，向前一步。我以为他要抱我，谁知他靠近我的耳边，轻轻落下一声惊雷。一只狸奴，还想当将军府的主母？我浑身一颤，宛如坠入冰窟。看着他扶着安以柔离开的背影，我气得说不出话。我气鼓鼓回了房间，想来梁景云家人在怀，也想不起我这个旧人。索性我变换了形态，跳上墙翻了宫里。找了半天都没找到姐姐的踪迹，反倒是在御书房门口见到了脚步匆忙的丫鬟。难道在御书房？我悄声猫进了御书房的窗下，爬上树往里一看，果然在这儿。姐姐正站在桌后的墙边，暗室门大开着。她拿着那张画像，泪如雨下地问：“他是谁？”宋锦站在原地，攥紧了手。你便是撕了又如何？他人已回到京城，画像早就没了意义。姐姐面色一白，倔着性子又问了一句：“我只问你一句，这3年的恩宠，你可有一刻是真心待我？”宋锦扫过姐姐的脸庞，最终冷着声道：“从未。”大猪蹄子。从前对我姐姐千娇百宠的，姐姐喜欢西域的丝绸，说是颜色鲜亮，宋锦就一掷千金为她挂了满墙。虽然后来都被姐姐磨了爪子，但宋锦知道后却只是夸姐姐。苏苏刮得极好，我瞧着倒是比原来好看得多。那话连我听了都心虚。姐姐喜欢柔软的皮毛，宋锦就大开丝裤，给姐姐随意挑选，甚至将她登基之后游猎的猎物的皮毛缝制成毛毯，那鲜亮的灰色皮毛能铺满整个贵妃的寝宫。而现在，她甚至还没见到安以柔那个女人，就已经对姐姐变了态度。人渣！姐姐被宫人带回了寝殿，宋锦在原地站了很久，眼底沉痛。迟来的深情给狗看，呸呸呸，狗都不看。别说姐姐，就是我都气得够呛，连带着自己那份，我气2份。翻身下了树，回到梁府时，果然梁景云连来都没来。我只能化生气为动力，疯狂往包袱里塞金银珠宝。这些全卖了，够我们山上的狸花猫吃上一辈子小鱼干的。想到一半，我突然想起了，山已经没了，狸猫一卖也只剩下我们姐妹。又到了午夜，府上的老爷回来了，我又没了夫人的头衔，
人人都忙着去巴结新来的安姑娘。哼，相处3年，连个来问我用饭的都没有。屋顶传来细碎的踩踏声，有人掀开了瓦片。我委屈地吸了吸鼻子，小声叫他姐。他又掀开2片，变成圆形跳了下来。绵绵龙气我吸足了，那边也留下了假身。你是跟我一起走，还是再留下待上一阵？姐姐从前没少听我夸梁景云，此时见我面色不好，还以为我舍不得。我大力地摇了摇头，不要，我们一起走。她皱了下眉，四处看了一眼。梁景云回来没和你住？不说还好，一说更气了。宋锦画上那女人现在就在府里，梁景云对她千依百顺的，还说我一只狸奴，不配当将军府的主母。当初她供养我，我舍了半身修为救她，她在破庙亲口说要拿命聘我，我才愿意嫁给她当妻子的。姐姐，她反悔了。我拽着姐姐的裙摆，哭得可怜兮兮。桌面啪的一响，我吓了一跳，仔细一看，姐姐气得连尾巴都出来了。果然凡人都是狼心狗肺，宋锦如此，梁景云也是如此。他伸手拍了拍我的头，语气是恨铁不成钢。本来就笨，修行也慢，还被人骗去了半身修为，现在连个假身都变不出来吧？我委屈点头，姐姐气归气，还是伸手在床边施法。转眼，一个和我一模一样、圆脸猫眼的少女就坐在了床边。我一脸惊奇地指着假身的肚子问：“怎么还吃得撑了？”然后被姐姐嫌弃地拍了下脑袋：“什么吃撑了？”我发懵，啊！姐姐眼中金光一闪。他既然不愿意承认你的身份，那我就帮你送一份大礼给他。虽然不明所以，但我姐姐说的都对，都听你的。姐姐走后，我饿得难受，就推门出了屋子。从前个个都是夫人长夫人短的，此时门外却空荡荡的，着实凄凉。呸！势利眼！我走到厨房门口，想拿些点心填填肚子。却一抬眼就看到安以柔身边带着人，正在那里和大厨笑着说些什么。眼神一扫，案板上正好放着一碟我最爱吃的炸小黄鱼。因为我喜欢这个，梁景云曾下令厨房里任何时间都要给我备上一碟，甚至有一次见我吃得香喷喷的，还吃味道。小馋猫眼里只有小鱼，一眼都不肯看我。我叼着鱼尾巴反嘴：“谁让你没有小黄鱼好吃？”他眼神晦暗，将我抱上桌，一口咬上我的唇，语气恶狠狠地说：“我不好吃吗？小狸奴再仔细尝尝。”看到小黄鱼，我理所当然觉得是给我留的，伸手就要去拿。安以柔身边的丫鬟想去抢，可她哪里能有猫快？最终那碟小黄鱼还是落在我的手里。我仰着下巴，轻蔑地看他：“跟我抢东西，你也配？和猫抢鱼，过分！”安以柔面色不好看，却装模作样的开口：“姐姐喜欢吃，我本来该让你的，可我家在北境，平日里母亲最爱做小黄鱼。我许久未归家，只是想尝尝家中的味道。”我皱着眉，听他絮絮叨叨了半天，烦了。关我什么事？偏偏旁边的丫鬟和大厨还一脸同情地看向他。不是，都脑子不好吧？我端着小黄鱼就往外走，刚走一步，就被安以柔拽住了袖口。你要吃，再让他做。话还没说完，就被安以柔狠狠一推，小黄鱼撒了满天飞。人也撞到了门框上，我都摔懵了。紧接着就见安以柔像是被空气推了一下，倒退着险些栽倒在火堆里。我本来都站好了，
身后却猛地闪出一个人影，从我身边路过时，又撞了我一下，脸蹭到了门框上，瞬间见了血丝，好痛！可那人不仅没道歉，反倒是速度极快地把安以柔抱进了怀里。安姑娘，没事吧？梁景云紧张地扶起安以柔，柔声询问。她能有什么事？她先推我的。安以柔却仿佛吓坏了般依偎在他怀中。我没事，梁将军，快去看看绵绵姑娘吧。说是劝人，眼底却在看我时闪烁着害怕。梁景云抬眼看我，眼底是压抑不住的怒气。黎绵绵，你又惹事了。喵的，关我屁事！可我看着梁景云生气的表情，心里却酸涩又憋闷，让我一连串骂人的脏话停在唇边，一句也说不出来。安以柔拽了拽梁景云的袖口，怯生生说：“以前在家，母亲总给我做小黄鱼，我一时见了心里难受，这才惹怒了绵绵姑娘。也不怪绵绵姑娘，是我没站稳，她这么对我，都是因为在乎将军。”他越说，梁景云的脸越沉。给安姑娘道歉。我的声音气得都抖了。你让我给她道歉？梁景云不容争辩道。不过是一碟小黄鱼，你怎能这样对？我猛地大声打断他。梁景云，泪光在眼底闪烁，我通红着眼眶看他。不过是一碟小黄鱼。酸涩的疼，一丝一丝沿着血脉蔓延，直至全身。梁景云冷漠地看着我，眼底闪过一丝心疼，随后又失望地加重了语气：“黎绵绵，你能不能别闹了？”望着地上的小黄鱼，心口像是破了个大洞，好像那年回山，却发现没了家。当晚，我沉默地翻上墙头，蹭了蹭姐姐的下巴：“姐，我们离开吧。”隔天一早，宋锦就亲自骑马，大张旗鼓地接安以柔进宫。梁景云站在府门看了许久，回身问了一句：“夫人呢？”下人思索了一下，回了句：“夫人从昨日起就关在房中，并未出来。”他微微蹙眉：“饭也未用吗？”下人点头。梁景云沉默许久，道：“也罢，他那个性子，也该饿2顿长长记性。”抬腿进了门，又走了几步，去厨房弄些现炸的小黄鱼，我亲自送去。下人应答，随后迟疑着问了一句：“那以后还叫夫人吗？”“不用。”为了一滴我精血的假身，同我一模一样的长相性情，施以法术，还能远程操控。此时正捧着肚子呆愣愣坐在床上。梁景云端着小黄鱼和一碗汤进了门，京城之外的姐姐催动法术，那假身就动了起来，阴阳怪气道：“梁将军，不陪你的安姑娘了啊？”梁景云把东西放在桌上：“你最喜欢的炸小黄鱼，拿去哄你的安姑娘，我可不敢吃。”梁景云下颚绷紧，眼底带着怒气：“黎绵绵，你到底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我难道这几年给你的还不够吗？”“闹？谁在闹？”假身起身，一步一步走向梁景云，双目赤红。“梁景云，那年你替皇帝办案，被人下毒，身中数箭，我在破庙用半身修为救了你。你当时对着城隍起誓，以命聘我为妻，绝不辜负，你可还记得？那年的破庙四处透风，只有半截燃盛的蜡烛和满身鲜血的他。”梁景云执起我的手，笑着道：“以命为聘礼，以血做嫁衣，聘黎奴绵绵为妻，永生永世不分离。我若有一朝违背誓言，必定天打雷劈，被掏空心肝而死。”后来他带我回了京，
满京城的人都知道将军夫人来历神秘，被将军捧在心尖尖。府上有丫鬟问我何时和梁景云办喜宴，我也不知，就跑去问他。他却借口说猫妖稀少，若是大张旗鼓，对我来说太过危险。当时我还感念梁景云居然这么心疼我，如今才明白，什么危险，什么保护，只不过是我这只狸奴不配做他将军大人的夫人罢了。见我不说话，他就轻声来哄我：“你乖些，我以后每天都叫他们炸小黄鱼给你，好不好？好似只要吃上一条小黄鱼，我就能瞬间把所有事情都忘光了一般。”贾深一把掀开了他的手，怒目而视。梁景云，我黎绵绵不是厌恶了就踢一脚，喜欢了就抱一抱的宠物。梁景云没了耐性，眉宇间都是烦躁。那你要如何？我以后如何，就不劳梁将军费心了。贾深转头就往外走，却被梁景云急躁的一把扯住胳膊。我本来不想对你动粗，偏偏你不肯听话。他将贾深按在桌上，把旁边的汤碗端起，一整碗汤一滴不落地喂进了他的嘴。娇小的人影奋力挣扎。你为了我什么？梁景云表情冷淡，不过是些使你法力尽失的小东西。大手掐在圆脸上，他的声音冷得像冰。绵绵，就算你再不愿意，这辈子也只能留在我的身边。除了名分，我什么都能给你。贾深咬牙切齿地骂他：“梁景云，你脑子有病！”梁景云压着掐上了我的下巴，刚要亲，却猛地定住。你的脸！门外一阵嘈杂的脚步，紧接着有御前的侍卫冲了进来，打断了谈话。梁景云松开人，神情不悦。何事？带头的将领急声道：“宫中贵妃和安姑娘同时中了药，要用狸猫妖腹中内丹做药引。听闻将军府有一位狸姑娘，陛下要我前来带人入宫。”梁景云猛地抬头，从贾深的眼中，我清楚地看到他沉默片刻，点了头。我随你一同进宫。梁景云，你要帮他们杀我吗？纵使知道他早就变了，此时的我难免也有些喘不上气。妖一旦被剖了内丹，必死无疑。他却只是皱眉。不是杀你，只不过是需要你的内丹救个人而已。剖丹救个人而已。梁景云死死盯着我，半晌冷漠地开口：“能活的，我试过很多次。”兵将要来拿人，贾深哭喊着求梁景云救自己。梁景云，我会死的。指尖在他衣摆上攥得发白，几乎要拽断。我怀了你的孩子，我怀了你的孩子啊！可那人弯下腰，小声叫了我的名字。就在我以为他会救我时，他说：“人和猫妖怎么会有孩子呢？绵绵，别说谎了。能救安姑娘是你的福气，别怕，我一定能保住你的命。”说完，在我绝望的神色中，搬开了攥紧的指尖。走吧。寝殿里，安以柔一脸娇弱地倚靠在宋锦怀里，时不时咳嗽一声。贾深被粗鲁地压跪在地上，梁景云视若无睹，上前一步：“安姑娘没事吧？”宋锦冷下眉眼。贵妃为了争宠，给自己和以柔喂了同样的毒，她当真以为朕不会对她怎么样吗？安以柔又咳了2声，眼泪连连望着梁景云：“我怕是快要死了。”梁景云蹙眉：“不是说要用猫妖的内丹做药引吗？”说罢，看向宋锦：“陛下又是如何得知我家中有猫妖的？”安以柔看了一眼我，抹了抹根本没掉下来的泪。不怪景哥哥，他也是担心我，是我见他太过担心，
想起你说过家里有只养了许久的猫妖，这才说漏了嘴。我也没想到那猫妖会是绵绵姑娘，还是让我去死吧，你们别救我了。说着就装模作样去撞柱子，一步都没踏出去，就脚下一软摔进了梁景云的怀里。宋锦接过人，冷漠地看了一眼贾深。不怪你，只怪这些妖怪非我族类，该死。梁将军不会舍不得吧？梁景云沉默片刻，摇了摇头。他的内丹能救人，是他的福分，更何况是陛下之命，臣自然别无二话。宋锦扶着安以柔坐回床上，喂了口水，看也不看地下了命令：拖出去，剖开内丹，给安姑娘入药。是。眼见着那人就走进贾深，我一把按上了姐姐的爪子。既然他想杀我，那就让他亲自来吧。姐姐看我的眼神带着心疼，半晌点了头。垂着头的贾深猛地冷笑出声，抬眼看向梁景云。梁将军如此忠君，想必愿意亲自为陛下效劳吧？他的目光直直地看向我，为表忠心，最后冷声说了声好。贾深被绑在木架上，梁景云站在他面前。绵绵，我会很快的，不会让你太疼。贾深只倔强地吐出2个字：人渣。刀尖刺入身体应该很疼，可我没有感觉，贾深自然也没有感觉。只有梁景云看着突出的小腹，额头冒了汗，像是察觉到了什么，握着刀的手不停地在颤抖。梁将军还在等什么？宋锦发了话，梁景云咬了咬牙，眼睛通红地看向贾深。对不住了，绵绵。血水顺着刀尖流到刀柄，又从刀柄沾了满手，最后流到他的脚下，染红了一片。将肚子的肌理分开，血淋淋的刚成型的狸猫幼崽，毛都没长全的躺在里面，怀中抱着一颗褐红色的内丹。战场上杀人不眨眼的梁将军，第一次手抖得不成样子。他呼吸急促，眼底满是猩红。他是。贾深面色如纸，微微向前，笑着告诉他：你的孩子啊，是你亲手杀死他的。梁景云沾染鲜血的手疯狂颤抖，疯了一样伸手想将小狸猫塞过去，可血流得太多了。被取走内丹的贾深缓缓闭上了眼睛，幼崽的体温也在他的手中渐渐变凉，只剩下内丹在盘内熠熠生辉。他惨白着脸，汗渍、泪水和血液混为一体，狼狈不堪地跪在宋锦面前，把内丹奉上，眼皮底下是深入骨髓的恨意。陛下，臣身体不适，就先退下了。去吧。宋锦接过内丹看了一眼，吩咐太监去煮了药来解安姑娘的毒。可药接到手里，太医又犯了难。陛下，这内丹只够给一个人做解药，安姑娘和贵妃娘娘，您看。宋锦皱眉，还未说话，安以柔就懂事地开口：给贵妃姐姐吧，虽然是她下的药，但我实在不忍心看她去死。至于我，大抵是没有福气的。宋锦闭了闭眼。给安姑娘。太医试探性开口。贵妃娘娘那边，她若是自己没吃毒药，就关她3天以儆效尤；若是吃了，哼，算她活该。他打定主意认为姐姐只是做做样子，一定没有真的吃药。可他不知，死得不透彻，怎么叫死顿呢？内丹被拿了出去，太医还没把药煮好，就见贵妃的宫殿外面满目的火光冲天。宋锦猛地从床上站起，厉声问：外面怎么了？小太监跑进来，立马跪下。贵妃娘娘说，毒药只有1份，她自己吃了。陛下既然选好了，
他就不奉陪了。宋锦瞳孔猛缩，他人呢？轰轰了！宋锦身子一个踉跄，几乎差点摔倒。轰了！朕不信，他一定是在耍脾气，要朕去哄他。朕偏不要去看他，任性妄为，还想要朕哄着他，骄纵，骄纵！他一字一句地咒骂着，身体却不住地在颤抖，手攥成拳头，眼底一片猩红。他还说什么了？小太监吓得浑身直哆嗦。听贵妃娘娘的宫女说，贵妃吃了毒药，那药毒性厉害，面目青紫，可怖得很。娘娘说她生得漂亮，不愿让陛下见她这副模样，就点燃了宫里的物件，投火自焚了。宋锦的脸色冷得吓人，小太监抖得如同筛子。安以柔试探性的刚说了一个字“锦”，便听宋锦厉声道：“滚！”安以柔愣住，宋锦哥哥。宋锦猛地转过身，双目猩红到可怕，一字一句地看着他。我说让你滚，听不懂吗？太医刚好煮完药，一推门进来，就被一脚踹开，药碗被掀翻，洒了一身。一只灰色带着纹路的猫爪按住了我面前的镜子。姐姐甩着尾巴碰了碰我的额头。别看了，还会回来的。我和姐姐并排坐在山顶，远远地向住了3年的皇城看去，高大巍峨，影影绰绰。是啊，还会回来的。姐，走吧。2只狸花猫脚步轻快地跑下了京郊外的山顶。天地广阔，奔向自由。可我们还有事没做。我们走后不久，整个盛京就被闹了个天翻地覆。宋锦疯了一般在宫中寻找，纵然找到了烧焦的假身，也依旧不愿相信姐姐死了。他不吃不喝，不肯上朝，把凡是能接触到姐姐的人都抓了，一遍又一遍让他们重复当天发生的事。可无论怎么问，事情由谁说出口，得出的结论都是一个：害死姐姐的人就是他。宠爱姐姐，为她动心的是他，白月光回来一朝变脸的也是他，明知姐姐性情，却不相信她的还是他。最后甚至连2选1时选他去死的也是他。宋锦不愿接受，所以他下旨把当日皇宫内的宫女、太监、侍卫，凡是那天见到或听到的人都杀了。鲜血在宫中连成一片，把地上的砖都浸透了，仿佛只有这样才能洗刷掉他手上沾染的姐姐的血。更可笑的是，曾经挂着安以柔画像的位置，现如今挂上了姐姐的画像。恶心！宋锦嗜血，独断又专权，他本就不是什么明君。大圣历朝历代积攒下来的龙气，又被姐姐吸走，再无庇佑。为了找回他失去的爱人，他在大圣境内万金求请修行者，试图复活烈火中轰逝的贵妃。只要能复活贵妃，朕什么都愿意做。他们说什么他都信，让他做什么都去做，但只要没成，就立刻将人斩杀。我们走后的第2年，大圣境内天灾不断，宋锦却听信方士直言，举全国之力兴建登天楼，欲登此楼求问上天，复活深爱的贵妃。登天楼花费巨大，宋锦就强力征收税赋苦力，动用兵力攻打周边小国。大将军梁景云见皇帝昏庸无道，联合800诸侯王于苍山起兵造反，一时间恶殍遍地，尸横遍野，百姓易子而食，天下大乱。而此时，我和姐姐正在淮河岸边的百里游船上，五官俊朗的小官弹着古琴，悠悠的水面荡起波纹。一袭大红纱衣的姐姐，身子懒散地倚靠在窗边，身旁整齐叠着一张毛色杂乱拼接而成的皮子。那是姐姐除了龙器外，唯一从宫里带走的东西。
我来为娘子喝酒。一身碧绿、长着桃花眼的小官凑到我的旁边，举着杯子要喂我。我皱了皱眉，啃了一口手里的桃花糕。你自己喝吧，我不爱喝酒。姐姐挑眉轻笑。我家绵绵还是对吃比较感兴趣。从前不是爱吃小黄鱼吗？我给你点了，你怎么一口没吃啊？我放下了手里的桃花糕，有点不乐意地喊她：“姐姐。”她明知道离开圣经后，我便不再吃小黄鱼，却还要调笑我。好好好，不逗你了。姐姐这3年炼化了体内的龙气，修为精深后，眉眼间越发美貌，一举一动都撩人得很。那官人脸颊通红，轻声询问姐姐：“夫人，这皮子做工虽好，毛色却杂乱，哪里配得上夫人的美貌？”我前段时间得了件上好的狐裘，夫人若是喜欢，我便赠与夫人可好？姐姐伸手抚上她的脸，笑得花枝乱颤。你懂什么？这皮子好得很呢。好得很呢4个字，姐姐咬得极重。官人被她一笑，弄得神魂颠倒，又是喂酒，又是送果碟，真是没眼看。没了吃点心的心思，我起身出了画舫。我沿着船身一路到了甲板，天地辽阔，水天一色，有一只迷路的蝴蝶落在了我的肩膀上。我见四处无人，伸手去扑它，却猛地感到后颈一凉，指尖一松，笼在掌心的蝴蝶就飞走了。我僵硬地扭过头，7、8米开外的另一艘画舫上站着的是3年未见的梁景云。空气一瞬间都安静了。我起身便要跑，可画舫上哪里有路？我瞳孔一缩，在甲板上留下一个梁子，翻身从画舫上跳进了冰凉的江水里。黎绵绵，头顶是梁景云失控的吼声。我全然不理，在水下一路游向江边，身后突然砰的一声，水花四溅，是梁景云。可他不会水。我就迟疑了片刻，从天而降一张雕满符咒的网就落了下来，将我困在其中。被拎出水面，待到梁景云面前时，他看着我的眼是满目的红。绵绵，你还是舍不得我死。我抬起眼，平静地看着他，实话实说。我回头就是想亲眼看着你淹死。一字一句，直戳心窝。在你剖开我的身体，亲手杀了我们的孩子后，你觉得我还会在乎你吗？他胸口剧烈起伏后，缓缓归于平静，强行将一颗药喂进我的嘴里。我没挣扎，开口淡淡的嘲讽道：“梁将军喂了药后，又要剖我的内丹去救谁？”他没说话，抬手把网扯掉，将我抱到床边，答非所问。绵绵，我知道那都是假的。自你走后，我无数次反复地回想那天的一点一滴，终于想起头一夜，你的脸留了伤，可第2天却好了。他拿着帕子，一点点地擦干我头发上的水。你是猫妖啊，怎么会这么容易就死了呢？我嘲讽地看着他。对，猫妖没那么轻易会死，所以这就是你肆无忌惮伤害我的理由吗？梁景云死死地抓紧帕子，定定地看我。安以柔是北境王遗落在民间的私生女，北境盛产矿石，宋锦想要，我也想要。他有野心一统天下，我也有。为了野心，我只能……是我对不住你。他攥着我的手。可绵绵，你信我，我绝不会让你死的。我有剖下内丹且不让妖死亡的办法。我点头，相信了。那你又是怎么练出来的呢？梁景云浑身微微僵住了，看向我的眼神一点点填满惊恐。我说，是在宋景刚登基时，拿骊山200多只猫妖练的吧？剖了他们的内丹炼药，
剥了他们的皮肉，用他们的骨血埋在皇城脚下，任万民踩踏，好永保你大圣的基业。为什么要救安以柔的时候，满圣经都找不到一只猫妖？因为他们都死了。梁景云，我的族人好杀吗？他们的血烫不烫？你利用他们的善良欺骗他们，又把刀子戳进他们的身体时，夜晚不会做梦，梦到他们对你追魂索命吗？那时我和姐姐下山寻找机缘，秦淮河畔，我因为贪玩，追着一只小鸟跑错了路，2个人回骊山的路多跑了1天，就相隔了1天，我们就没有家了。到处都是凌乱的脚印，挣扎的痕迹，整座骊山都被鲜血浸满，雨水下了3天3夜都没洗净。我怔怔地抱着尾巴，泪和雨水混在了一起。姐姐，我们没有家了。姐姐说：“绵绵，下山报仇吧。”我说：“好。”下山后，刚入宫，姐姐就阴差阳错地被宋锦封了贵妃，而我正巧被梁景云带回了家。我以为姐姐会动手了结宋锦，可姐姐没有。我们死了那么多家人，只死她一个怎么够？他们想用狸猫一族换100年基业，那我就用整个大圣来祭我族人。姐姐看我，揉了揉我的脑袋，欲言又止。绵绵，梁景云。我说：“刽子手的他，该死。”梁景云颤抖着通红的眸子问我：“所以你是来找我们报仇的吗？”我伸手搂住他的脖子：“对，你和宋锦一个都跑不掉。大圣7月初9，宋锦要登上建好的登天楼，凌迟他心中害死姐姐的罪魁祸首安以柔，祭天以求复活姐姐。”京郊，我被梁景云圈在马上，身后是兵马众多的兵将。梁景云紧了紧抱我的手：“绵绵，我马上就要帮你报仇了。”我看都不看他一眼，只淡淡道：“你死了，我会更开心。”他身子一顿，没再说话，只是朝城门打了个进攻手势。众兵围城，整个盛京乱成一团，无数备受压迫的百姓拼命往城门口涌动，争抢着去开城门。有忠心的大臣劝宋锦：“陛下，叛军打进宫了，暂且去宫外避避风头，日后再回京复活娘娘可好？”宋锦站在登天楼的门前，身后是被士兵压着，全身看不出一点模样的安以柔。我若走了，苏苏回来找不到我，要生气的。他说完，在宫门外嘈杂的敲打声中，抬步迈上了登天楼。安以柔被推搡着带了上来，绑在架子上，3360刀，刀刀见血，却不致命。一声连着一声的惨叫不绝于耳。宋锦点燃了香，提笔在黄纸上一字一句写着罪己诏：“大圣皇帝宋锦，登基已有7载，奢靡无度，滥杀无辜，强加赋税，百姓民不聊生。此生我作恶多端，为一己私欲杀万万人，不求苍天垂怜，只求有生之年能再见苏苏一面，便是要我死，我也心甘情愿。我愿献祭祭品，凌迟3600刀，若还不够，就把我的命也拿去。”话说完，他将黄纸点燃，丢在大鼎之内。等了3息无事发生，安以柔浑身是血的大笑道：“你这个薄情寡义的疯子，你活该！”宋锦绝望地跪在高台之上，看着面前的大鼎，突然癫狂笑出了声：“我用大圣王朝的命脉换再见他一面。”话音未落，登天台开始拼命晃动，仅仅几个呼吸，高耸入云的登天台就成了断壁残垣。宋锦被砸得几乎丧了命，浑身灰土，唇边大口吐着鲜血，狼狈不堪。红色的纱裙停在了他的面前，他浑身一颤，
艰难抬头。苏苏，你来见我了。我站得远远的，看着他伸手想碰触姐姐，姐姐却往后退了一步。宋锦艰难地想从废墟中爬出来，想去碰一碰眼前的人，看看他是否是真实的。可他腰上砸了根柱子，无论怎么挣扎，都无法挪动半分。苏苏，我知道你怨我，可我真的从无害你之心。你能原谅我吗？一袭红裙的人唇角一勾，轻笑着摇头。我从来没怨过你。宋锦面色一喜，却听姐姐一字一句道：我恨你。怎会恨我？他眼底红成一片，一瞬间，高高在上的帝王仿佛成了阴沟里的卑微蛆虫。泪在他脸上留下2道灰土痕迹。他像是抓住救命稻草的，看向姐姐身上披着的灰色拼接皮毛。那是曾经他游猎亲自射杀的，是那一族里最健壮的几只狸猫，也是他作为礼物送给姐姐的。你还留着我送你的礼物，你离开时也只带走了它。苏苏，你还是在乎我的，对不对？不是。姐姐用脸亲昵地贴了贴上面柔软的毛。黎苏苏、黎绵绵，这2个名字不像吗？宋锦的脸庞瞬间惨白如纸，声音艰难出口：黎，你也是猫妖？姐姐没再说话，只是看着他。宋锦苦笑，大口大口吐着鲜血，惨淡抬头问姐姐：苏苏，曾经3年的种种，你真的不曾爱过我吗？我有一瞬的恍惚。那时我去宫里找姐姐，她也是这么问宋锦。而现在时空轮转，问何答的人身份轮换。姐姐淡淡的低头看他，红唇微微开启，果断又决绝地吐出2个字：从未。宋锦呼吸一滞，眼神涣散，他泪流满面，大口大口吐着鲜血。最后在姐姐离开的背影后，永远地闭上了眼睛。身后呼吸断绝的一瞬，姐姐的脚步停顿了一下，随后又迈开了步伐。我上前2步，站在宋锦的尸骨旁边发呆。梁景云跟了过来，轻声说：绵绵，如果你想杀我，我不会躲的。我回头看他：真的吗？他伸手抱住我，将手里的剑塞到我手里。绵绵，我不怪你。他低头吻在我的唇上。要么你杀掉我，要么你永远被我绑在身边。绵绵，你选吧。握着剑的手有些颤抖。我从来没杀过人。梁景云在赌我善良，不会杀他；赌我是只知道吃小黄鱼的狸奴；赌我心里有他。可我是猫妖啊！剑叮当一声落在地上的那一刻，我从他眼底看到了欣喜。可下一刻，猫妖尖锐的爪子刺进了他的胸口。怎么会？怎么会吃了药还有能力吗？我定定地看着他的眼，淡淡问：梁景云，你觉得我会信你第2次吗？在他错愕的眼神中，我贴着他的耳朵轻轻说：你不是问过我为什么喜欢吃小黄鱼吗？那是因为我曾经喜欢的狸猫，它叫小黄鱼。梁景云口中喷出一口鲜血，眼眶通红地看我。如果你要问和宋锦一样的问题，那我也可以告诉你一样的答案。从未爱过你，一切的一切都不过是对你的报复。你是我和姐姐手里操纵去斩断大圣命脉的一把刀，我说的爱你，也不过是用来麻痹你的温柔乡。梁景云，刽子手不配活着，也不配被爱，你只配下地狱。梁景云的喉咙像是风箱般抽泣，想说话，却只感觉眼前越来越沉。绵绵，他满眼是泪，还想叫我。我突然想起什么，到他旁边蹲下身子。
梁景云，下辈子我希望不会再见到你。叛军头领梁景云一死，叛军联盟内乱，大圣一时间群龙无首，乱成一团。京郊的山顶上，姐姐抬手打了个哈欠。大圣百年基业已断，我想回骊山重新集结族群。绵绵觉得呢？我叼着小黄鱼点了点头。我觉得姐姐说的都对。脸被姐姐伸手掐住。我觉得绵绵说的也对。两个人笑作一团，转身化作两只狸猫，踏风而去。那天风轻云淡，是个好天气，一如当初遇见他的那天。圆脸猫眼的少女看着尾巴垂在水里的猫耳少年，好奇地问：“你在做什么？”绵绵，你喜欢吃小黄鱼吗？喜欢。少年羞涩地动了动耳朵，扭捏道：“那我以后给你钓一辈子的小黄鱼吧。”好。